我现在身处这个紫云出山了哈，本来色彩已经很丰富了，是蛮漂亮的风景，但是日本人还是不满足，他们种了很多樱花树在这边，全部都是人工嫁接的染井吉野樱，为这片绿色的岛铺上了一个粉红色的色彩上去，整个天空都是粉红色的，现在是满开的时候。我来金刀比罗宫爬了这么多次，这是最美的时候，我从来没看过这么漂亮的风景。